我们敬礼传承祖师，敬礼了明和尚，敬礼沙迦正空上师，敬礼十六世大宝法王卡玛巴，敬礼图登大吉上师，敬礼坛城三宝，敬礼今天同修的本尊东方琉璃世界药师琉璃光如来啊，师母，各位上师、教授师、法师、讲师、助教、堂主，各位同门，还有网络上的同门，今天我们仪会的贵宾是中华民国行政院北美事务协调委员会秘书长廖东洲大使夫人朱迪师姐。生活中中委会会计师特丽莎师姐。中天电视台给你点上新灯节目制作人徐雅琪师姐，台湾阳光舞共团蔡美叶师姐，接慧琳师姐，林一仙师姐，梁佑林师姐，香港苏国英师姐，香港杰出企业家纳都雷轰毅师兄合家，林淑华医师，哦，名单漏掉，名单没有写，这谁负责名单的？哦，还有，我们中国中的法律顾问啊，周慧芳律师，大家晚安，大家好，大家晚安，大家好，你好，大家好啊。唔乖唔乖仔。今天我们是做药师琉璃光如来。其实这一尊啊，这一尊是跟一般来讲，在佛教界是这样子认为。我们佛教不是有五方佛吗？那么东方呢，就是阿初如来。那么药师琉璃光如来也在东方。那么两尊呢，佛教界是这样子认为，这两尊是异名同体，不同的名称，但是是一样的。所以药师琉璃光如来等同这个阿初如来。是一样，佛教界大部分都是这样子认为。那有一尊是特别奇怪的啊，这个金刚萨埵，金刚萨埵是密教的祖师爷，也就是说是阿达尔玛佛，然后五方佛
再来这五方佛的心智，就是金刚萨埵。那么金刚萨埵在佛教界的定义非常很难讲，非常难讲，他到底是哪一个菩萨的化身？金刚萨埵是哪一个菩萨的化身？在以前在显教的时候也有这样子的一个讲法，说金刚萨埵就是大势至菩萨的化身啊，大势至菩萨也就是阿弥陀佛、观世音菩萨、大势至菩萨，这位大势至菩萨化身为金刚萨埵，有这样的一个说法。另外有一个说法是这样子，金刚萨埵是普贤菩萨的化身啊，普贤菩萨，普贤菩萨跟普贤王如来不同，因为普贤王如来就是本初佛，也就是阿达尔玛佛，所以普贤菩萨跟普贤王如来是不一样的啊，是不一样的。那么有讲金刚萨埵就是普贤菩萨的化身，还有一个说法，在临马派啊，临马派就红教的说法，金刚萨埵是东方阿初如来的化身，东方阿初如来的化身就是金刚萨埵啊，这个是临马派有这样子讲，因为阿初佛又叫不动佛，那不动佛就是金刚萨埵，这是另外一个说法。所以你说这个佛教的这个佛菩萨很难让你清楚，很难清楚你去清楚明白这些佛教的这些啊根源跟它的来历，有的时候是会搞混掉，会混杂掉这样。哎，药师佛就是阿初佛，那阿初佛又是金刚萨埵啊，又是不动佛，哇，这非常复杂。那我们药师琉璃光如来呢，本身来讲起来，他就是他有他的誓愿，他愿意啊，这个拔除众生的痛苦啊，除掉众生的痛苦啊。我以前常常讲过啊，我见过药师琉璃光如来，那么见的那一次最常清楚的那一次就是去格利亚啊，去韩国，韩国现在还可以去吗？可以啊，哈，还是不行啊。最近不是没有报道那个骂死的事情了吗？好像没有了吗？还是有吧？有还是没有？有啊，那还是有，还是不要去。我是以前去的，很早以前去的，那我去礼拜那一尊这个站立的，哇，站立很高的那个药师琉璃光如来，在回程的时候啊，就看到药师琉璃光如来，还有日光菩萨、夜光菩萨、药王菩萨、药上菩萨，还有十二个药叉神将，都是属于药师琉璃光如来的。我看到他以后，那时候我身体也有一点毛病啊，不是一点而已啊，应该算起来算是也蛮严重的啊，整个好像是说，整个身体的
这个整个身体的内分泌啊，几乎完全失调啊，那完全失调的那种状况。所以看到药师琉璃光如来以后，我就在这个车上就讲，啊，我这个病一定会好，因为看到药师琉璃光如来。那个时候病况的严重是这样子的，好像弯下腰，你要穿一个鞋子，整个人的头啊，就变成眼前就一片黑的，就好像要昏厥一样，要晕倒一样。所以那一次的旅行啊，也是很辛苦，非常辛苦。但是看到药师琉璃光如来放光，夜光菩萨、日光菩萨、药王菩萨、药上菩萨、十二药叉神将全部放光啊，那个时候啊，就觉得说，哎，既然药师如来现身了，那一定有救。哎，果然那就好了。就没有事。就是菩萨啊，因为药师佛他有一个愿望，他其中有一个愿望，他要拔除人间的病苦，所有人的病苦他都要给他救度的。啊，他既然显现了，那我就放心了。啊，菩萨保佑，这个药师琉璃光如来跟我的一段因缘。那么我们今天再谈一下这个密教大圆满。其实阿达尔玛佛传两个法，他有传两个很重要的法。第一个传的是大手印法，就大手印法，那时候在古代啊，叫做恒河大手印。恒河，因为流传在恒河的印度恒河的附近，所以叫做恒河大手印。以后的人再把它变化成为很多的手印，就是说名称不同，其实源自于恒河大手印。阿达尔玛佛传大手印法，先传给一位菩萨，就是宝义童子。宝义童子，那么这一位就是大手印的祖师爷，大手印的祖师爷宝义童子。大家知道宝义童子跟宝上童子都是莲花童子。所以莲花童子本身就是大手印法的第二代的祖师爷，也就是首传的祖师爷。莲花童子就是大手印法的这个第二代的祖师爷。第一代就是阿达尔玛佛，第二代就是莲花童子。所以我以前写过无上密仪大手印，大手印指归，那个是在很久以前，二三十年前吧，我就写的书。二十几年前我就第五十几本吧，现在已经写到250本了。我现在在写250本，五十本书的时候，我就在我的书中就已经出现了大手印，哦，跟大手印指归，我都有写过的。那现在是讲大圆满法，那么大圆满法又怎么来的呢？那是大圆满法，它的传承，我以前讲过它的传承呢，哦，它有好几个祖师爷。也是阿达尔玛佛传大圆满法，大圆满法应该是比较圆满、比较完整的一个系统的一个法，还包含了大手印法，
也包含了大手印法在里面的。所以有人把大手印跟大圆满两个互相比较，还是大圆满法更加的超胜，比大手印法更加的超胜啊，这个是我讲的。那么大圆满法的祖师爷，我们知道大圆满法是从莲华生大士啊，师利心哈传莲华生大士，师利心哈，师利心哈传这个毗卢遮那啊，一个是空行法教，一个是遮那法教啊，遮那法教，到最后两个合起来，就变成了龙钦巴，龙钦巴的法教，龙钦巴祖师的法教，是这样子的。那么莲花生得到了大圆满法以后啊，他有传给几个人，主要的就是他的名妃啊，依喜抽嘎啊，依喜抽嘎传给他，另外还传给一个人，就是赤松德真王。赤松德真王，那赤松德真王是谁呢？啊，莲花生大士当然是莲花童子了，因为他是莲花里面化身的，当然是莲花童子嘛。那赤松德真王是谁呢？我已经以前我也讲过了，所以大圆满法跟大手印法都在我的脑海里面，全部都在我脑海里面，是这样子的。那么我们现在谈哦，这个大密教大圆满，我念一段经文，在戒定慧之中，这个戒是戒止恶行，定是定心一处，慧呢是破妄正真。简单的说，持戒是清净心则安，心安可获得定，得定可观照分明而生智慧。在戒定慧解脱之见中说明，一戒二定三慧四解脱五解脱之见，这五则叫做五分法身，戒则防身之恶，定则使心不乱，慧则破妄正真，解脱则离诸续薄而证得涅槃，解脱之见则即涅槃所起之智慧。这三学就是三无漏学，这是讲戒定慧啊，讲戒定，讲戒定慧。其实大手印里面也提到，这个有四个阶段，大手印有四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呢，叫做专一瑜伽，专一瑜伽，这是佛所说的自心一处，无事不办，这个就是专一啊，啊，专一瑜伽。第二个叫做离系瑜伽，离系瑜伽，离系啊，这个离开游戏，我们这人间都是游戏，都是在玩啊啊！现在小孩子很喜欢玩 play game 啊，这个游戏，他一迷进游戏，他出不来。我们人间本身就是游戏。你游戏进去了，你也出不来。小孩子，你不要看小孩子的游戏哦。小孩啊，玩小车，大人开大车，都是迷。
小孩子看到那个车子啊，他很迷，他玩具，他迷玩具。我们大人啊，迷车也迷得厉害，很多人迷车啊，迷跑车啊，迷什么兰博基尼啊，什么法拉利啊，这个迷什么车什么车，哇，迷得很。其实都是迷啊，所以迷是什么？大人迷啊，迷什么？迷名位，迷金钱，迷美色，这个都是迷啊。小孩子，你跟我、啊、小孩子你怎么那么迷？其实你大人也是迷啊。你说大人怎么不是迷呢、啊？其实你也跟小孩子一样啊，你也是在游戏啊。大手印第二个阶段，就是要离开游戏，就是离戏瑜伽。第三个阶段叫做一位瑜伽。一位瑜伽什么叫一位啊？你跟本尊是一位，这个时候已经达到一位了。一位就是说，我看每一个人都是本尊，我看我住的地方就是净土，我看我的朋友全部都是菩萨，我自己也是菩萨，那我听到的声音都是咒语，我唱的歌都是道歌，所唱的歌都是道歌，我的走路啊就像在莲花上一样，我睡觉的时候就是睡在这个佛国净土，所以这个时候就产生一位的现象，这个叫做一位瑜伽。在大所谓里面的第三个阶段是一位瑜伽，第四个阶段叫做无修瑜伽，那时候不用再修法了，不用再修法，没有修就是修，修也是没有修，这个当然讲起来很深了、啊，要讲解无修瑜伽是很困难，但是我已经跟大家讲，阎王力觉，已经到了这个地步，叫阎王力觉，不用讲什么，也不用思考什么，这个就是无修瑜伽的境界。大所印法四个境界。第一个是专一瑜伽，第二个就是离系瑜伽，第三个就是一位瑜伽，第四个就是无修瑜伽。这四个境界啊，其实在戒定慧里面是有的。戒是做什么用的？就是让你守一。守这个戒啊，你要守这个戒、啊、让你的心归于一嘛。定呢，一心就不乱了。然后一心不乱的时候，你给我产生智慧出来啊。这个时候就是慧了，就是智慧的慧了。因为有了智慧，有了波叶，你就能够解脱。解脱等于是什么？就是离系瑜伽了。解脱之见，也就是说你懂得如何解脱，就等于是在，也是在一位里面了。一位这个五者叫做五分法身，五分法身戒定慧就是三无漏行。那么戒等于是专一瑜伽，定啊，等于是你到，所以专一瑜伽要闭关，离系瑜伽要入山，入山才能够定。一位瑜伽就等于解脱了，无修瑜伽就证得了。你已经证了果位了，就是无修瑜伽这四个阶段。
跟这个戒定慧也是有关的啊，戒定慧也是有关的。我们学佛的时候啊，大家都有受过戒嘛，对不对？好像受这个五戒啊，菩萨戒啊，受五戒，受菩萨，我们生活中很比较厉害，一下子就受菩萨戒。其实菩萨戒是很高的戒，非常高的戒。你看出家人呢、啊，受了三种戒，一种啊就是五戒，包含五戒。啊，三坛大戒包含五戒，包含菩萨戒，包含比丘戒、比丘尼戒，这叫三坛大戒。三坛大戒，我们一下子就受了菩萨戒，但是受了戒的人很多，能守的不一定，能守这个戒的就不一定。出了家的比丘尼、比丘。他们的戒力更多，他们的戒更多的，这个戒是非常重要的。戒是为了什么？要了专一呀、啊，你要专一呀、啊，就是专一瑜伽。所以我讲一个笑话了，有一个女儿讲。啊，他很孝顺母亲，他说妈，我给你买个吸尘器吧，你就不用弯腰去扫地了。这个老妈就讲，不要，不要浪费钱。啊，他是很省，不要浪费钱。女儿就讲，那我给你买台洗碗机吧，能够省不少的事。老妈也是讲，不要，不要浪费钱。那女儿，那你想要什么啊？老妈就讲，我什么都不要。这些事你爸爸都会做。这个老妈什么都不用做，只是老爸在做。这个当老爸的也蛮辛苦的。那师尊也会做，那师母也会做，啊，师母比我辛苦，但是我在做事情，我是很专一的。我今天有跟一个比丘尼讲，我说，你有没有每天念高王经啊？他讲说没有。我说那你每天有没有做大礼拜啊？他也讲说他没有，他没有每天做。我说那你有没有每天修法啊？那个比丘尼讲说我也没有每天修法。我说你的师父啊，每天做大礼拜要做200下，200下的大礼拜，你的师父啊，每天一定要念高王经，从来没有停止过。你的师父啊，每天都在修法，从来未停止过。40年如一日，40年啊，亲像一天。40年如一日，谁能比得上我？我40年的修法从不停止，未曾停止过。高王经念了不知道多少，大礼拜不知道多少，大供养不知道多少，施食不知道多少，每天做没有停止过，修法也没有停止过，修气也没有停止过，厌意也没有停止过，从来没有。师父都这样子了，既然弟子们
啊，而且是比丘尼，居然没有跟仿照我的方法去做，居然还有没有念高王经的，也没有做大礼拜的，那怎么能够有成就啊？所以弟子啊，应该要忏悔。师父都这么做了，弟子们做什么？你每天做大礼拜吗？你有做大礼拜吗？你释迦行做了没有？释迦行是什么啊？大礼拜，念四皈依咒，南无咕噜贝，南无布达耶，南无达摩耶，南无真开耶，你做了没？念四皈依咒，让你道心坚固啊，你都没做。大礼拜你做了没？你都没做。大供养你做了没？你都没做。师尊天天做的，你施食了没？天天都要做。你忏悔法做了没有？没有做。一个字，懒惰。那么懒，我做到没有时间呢，没有空闲呢，这就是要守依嘛，你一定要做的嘛，你释迦行都不做，你发菩提心了没有？你自己都救不了，还要救别人？你是弘法人员呐、啊，比丘尼都是弘法人员呐、啊。你自己救自己都救不了，还能救别人吗？所以应该惭愧。所以啊，像师尊写作一样啊，每一天写。你问师母吗？我有哪一天不写作的？很紧急啊，写一直写，写到说写到冒汗了、啊。为什么呢？糟糕了，我要查资料，一查资料时间又不够，又要查资料又要写，有时候一个资料要查好久才查出来，我又不会用 computer， 然后只好找书啊，然后去查一些资料，有些会忘掉啊，你必须要把资料写齐啊，啊每天写，哪有一天不写的啦，从高中写到现在250本书是这样子写出来的，40几年的修行是这样子修出来的，哪那么容易啊。守戒啊，守戒就是自心啊，把你的身体啊，把你身体守住。你要做的事情就是修行。你既然出了家，对不对？比丘尼都已经出了家，你就要守他的身，不要让他拖懒。你这个身体不能拖懒，要好好的精进，好好的修行。六度法当中啊，每一个法都包含了精进啊。布施也要精进啊，禅定也要精进啊，忍辱也是精进啊，啊，这个智慧也是要精进啊。每一种守戒、啊、守戒律也是要精进啊，通通都是要精进的。啊，妈妈看到小女儿在哭，她便哄她，不要哭，不要哭，再哭漂亮的脸蛋就会变丑。小孩子听了，赶快就停止她的哭。她怔怔地望着妈妈说：“那你小时候是不是很爱哭啊？”啊，小孩子看妈妈是已经很已经老了，比较丑了啊，比较丑了。这个其实当母亲的不容易，
他做了很多的事情，把自己劳累了，变丑了，就是为了小孩子。他其实也是在守衣的，做守衣的工作，他守住他的女儿，守住他的孩子，这也是很辛苦，也是非常辛苦，做母亲的，自己老了，然后在期望这个自己的孩子都能够有成就。现在师尊老了，我是期望每一个同门都有成就，不只是出家的啦，这个出家的当然更要守出家的戒律，在家的也要守在家菩萨戒，这个就是守戒。我老了就希望弟子们有成就，那你要跟我学啊，我每天写作啊，每天修法，从来没有停了。我有时候啊，那个我一上德辉的车，因为来不及修法，因为提早要走，我就在德辉的车上马上来做，一直做观想，一直做持咒，一直在念，一直在修法。啊，德辉上师呢，哦，在里面了，外面了，我是不是这样子？我在车上有一段时间，我都很安静的，很安静的，一直在修法。我没有一天呐、啊、停止的。你说在旅行，在飞机上，我一样修法的。我以为说哦，你去旅行呐、啊，在飞机上你就不用修法了。不是的，一样修法。我就算去那个 vacation 去玩，去日本玩，去这个欧洲，去哪里，每天早上一起来我就开始做功课的，做完功课才跟大家出去，才去吃早餐的，哪有一天停止过啊？那你们都比较伟大了，你们都很伟大哦，我算什么吗？我会教大家的，我教大家这样子做。一个男的对你的讲，如果缺钱你就来找我吧，那个女的非常高兴，哇，好的，这个男朋友对我那么好，如果我缺了钱就去找我的男朋友。男的就讲，我一样经常缺钱，但是我可以教你怎么样过缺钱的日子。师尊教大家是这样子的，我有的东西我全部交给你，要交给大家。我会教大家怎么修啊，你们到底缺少什么，教大家要补上什么，这是非常重要的。我们不能懒惰，不能懒，修行人绝对不能懒惰，这个懒字一定要拿掉。师母从来不懒惰了，他很精进，我也是一样，我从来不懒惰，我都要找事情做。有你说没有事了，没有事马上赶快禅定啊，你没有事你赶快啊，赶快修气啊，赶快修纳气啊，没有事情的时候你正好修行的时候，何况你事情很多呢。
啊，这个笑话是这样子，我们全家呢商议准备养一头猪，啊，要养一头猪了。我以前养过猪，还养过鸡，啊，养猪养鸡我都养过，但是需要安排每一个成员的工作的一个家庭里面，啊，每一个成员的工作，要选一个人每天给猪喂饲料，啊，要让猪每天吃饭。有一个人呢，必须要每天给猪打扫他的房间。对啊，那个以前我养猪的时候，猪寮都是很脏的，都要用水冲，都要用水冲，都要打扫的。有一个人每天都给猪洗澡，哦，现在的猪不得了了，还给猪洗澡。以前我们从来没有给猪洗澡，但现在的人，以前的人比较懒，有时候用水啦，水管啦，就洒过去给它冲一冲，给那些猪啊冲一冲，就是这样子而已。有一个人必须要每天给猪洗澡，还要选一个人啊，每天陪猪玩。这个太过分了，还要陪他陪猪玩，他把猪当成宠物了。那么全家人就问最小的女儿，啊，你是最小的，有你先选，你要做什么？这个小女儿毫不犹豫地说，那这样子好了，我做猪就好了。啊，那小女儿说她做猪就可以了。其实猪啊，做猪啊，就是懒，太懒，不能懒的。我们要精进的，像什么？精进啊，如果在《西游记》里面的精进，应该讲是孙悟空是比较精进。孙悟空比较精进，猪八戒是比较懒。那这个沙悟净，他就比较中庸，啊，比较中庸。那个其实《西游记》啊，他讲唐三藏是无能，他是无能，他靠的是他的徒弟，啊，他靠的是他的徒弟。这个孙悟空呢，代表嗔，啊，贪嗔痴的嗔，他比较容易生气。猪八戒呢，是代表贪，猪是代表的贪，猪八戒代表。沙悟净代表的愚直，啊，比较笨，啊，沙悟净愚直。这个唐三藏坐的白马呢，骑的白马呢，代表着心猿意马。心猿就是孙悟空，意马就是这一匹马，白马就带着意马。整个《西游记》是贪嗔痴，啊，还有心猿跟意马，还有。加上了唐三藏的无能，这样子去弄出来，你看他本身就是这样子，一个火气很旺的孙悟空，一个懒惰的猪八戒，一个愚痴的沙悟净，加上意念上的白马。加上个无能的唐三藏，这样去取经。所以注意了，就是我们必须要把这些不好的这些习性呢，全部把它洗掉，这样子修行才是有用的。
谈到这个戒跟定了啊，老公向老婆保证戒烟，要是再抽一根烟呢，就罚睡沙发三天。啊，第二天老婆发现老公抽了一根烟，于是老公在沙发上又睡了三天。到了第四天呢，老公又抽了一支烟，于是又在沙发上睡了三天。一个月以后呢，老婆就忍无可忍，晚上直接拉被子怒吼：“你他！”啊，这是粗话。这哪里是戒烟嘛？这根本就是戒色。这里谈到戒，谈到戒，还谈到一个定日，谈到一个定日。那么老公根本定不定嘛，没有办法定，没有办法戒。你看大人很多是没有办法戒，他无法守戒。有些人喜欢赌钱啊，这个 一迷上赌不得了了，就经常跑赌场啊，这个是很难戒的啊。我们有一道符叫做戒啊，戒这个戒什么啊？那底下那个有没有一个宝盖啊？底下有几个字啊？哦，邪心游神啊，把那个邪心啊，不好的心跟游神给它定下来，这个就是定日。我们有一道符，一个宝盖，把这个邪心跟游神给它定下来，这是戒赌的符。有时候这个戒赌的符也会失效，为什么会失效？因为你的赌性太强啊，天天非赌不可啊，每天时间到了就要到赌场啊。要戒这个毒很难的戒的。我妈妈以前讲一个事情，有一个人很喜欢玩那个，我们台湾人很喜欢玩那个一个四色牌啊，有没有四色牌？十婆啊，十婆你听有无？十婆，十婆就是四色牌啊，这个打那个牌子那个细细长长的，这个就是像象棋一样的。几杯跑滚鼠青吗？几杯跑滚鼠青，那种四色牌，就玩杂婆啊。他玩到他实在是玩到入了迷，到时候他发狠心了，把指头哦，他说我一定要戒掉我的赌，结果把指头砍下来，把前面这一盏指头全部都砍下。你看他戒赌了没有？没有啊，他前面摆一个香炉，把那个四色牌抽起来就摆插在香炉上面，照样的毒啊！你看那个毒多难戒啊，真的是很难戒啊。另外啊，我妈妈还讲了一个故事啊，我一个亲戚也要出嫁，女儿要出嫁，他们全家人说：“哎，那个新娘啊。”新郎的车还没有来，那个男的还没有来迎娶，我们这个时候我们就是赌一下吧，对不对？那全家人呢、啊？他们全家人很喜欢赌啊，那个新娘子也坐在那边赌，也跟着赌啊。新娘子也在那边赌，穿着白纱、啊、在那边也跟着赌啊，赌这个四色牌啊，赌啊赌啊赌啊赌。啊，底下那个放鞭炮啦！啊，新娘车来啊，要接新娘啊，新娘的车子来了，要接新娘。新娘说：“改期，改期，改期，今天不嫁了，改晚一点再嫁，
开心，连结婚都可以改旗，你看，哇，真的是，想想看，这个戒真的很难。你能够戒，就能够定，心就能够定下来。这个心定下来，你就会产生智慧。这个智慧就可以帮助你能够得到解脱，能够有解脱之见，这个非常重要的。所以我们不能入迷啊，对那个不好的，对于旁门不好的门路，对于不好的习性，喝酒抽烟赌博啊，色情场所、夜店，你都不可以迷的。甚至于那个名位，你也不要去迷。啊，就去选举呀、啊，也不要去迷，因为太浪费时间了。我们修行人就是一定要好好的精进的修行，守戒、守定，产生智慧。一只羊跟狐狸相爱啊，两个人很爱慕，可是他们却遇到了死神。这个死神要讲，你们两个只能够活一个，你们猜拳吧，输的就得死。最后呢，狐狸输了。羊抱着死去的狐狸说：“说好一起出石头的，为什么我出了剪刀，你却出了布？”这个就是现实啊，这个就现实啊，这个就是现实，这个就是人心。狐狸的自私啊，跟羊的傻，现实的世界啊，现实的人类啊，算计了别人，最后也就算计了自己。当有些人傻乎乎的想输的时候啊，其实他已经赢了。所以呢，要一直善良下计，你就会赢。要厚道做人，善念永存了。这一点很重要啊。这一点非常的重要啊！其实要厚道，要很这个，要很讲的话，你必须要守住他本身的话，不要有所变。因为狐狸跟羊就是现实的，这种很现实世界的一种现象。再讲最后一个笑话吧。一个男朋友跟女朋友两个人骑一只马，那个男的啊，很爱这个女的，就骑着马上了山上的悬崖，到了悬崖旁边，这个男的就跟女的讲：“你到底嫁不嫁我？我们已经到了悬崖边了，你到底嫁不嫁我？”悬崖边哦，啊，男女一起都到了悬崖边哦。他讲这句话，女的当然一定要喊嫁，这一声嫁呢，那个马就跳下去了。因为马只听懂一句话，驾，驾就是跑啊，对不对？你看那个电影里面还在喊呢，驾，那个马就跑，一跑就掉到悬崖里面，两个都死了。所以要有智慧，要有智慧也是很重要的哦。
当然两人同心是很好，两人同心可以断金，两人不同心那就都完蛋了。啊，这个笑话是两人同心却没有智慧驾，就下马就跳下悬崖，就两个都死了。所以三者很重要，戒很重要，定很重要，智慧很重要。这个叫做佛法里面的三无漏学。Om Mani Padme Hum。